暴风雨来临前，有人选择寻找避风港，而我则选择逆流而上，去捕捉这瞬息万变的自然奇观。因为这样的风景实在太过迷人。仰望天空，乌云密布，云层低垂，仿佛触手可及。阳光透过云层的缝隙，形成了斑斓的光环，洒在大地上，交织成一幅光与影的壮丽画卷。草地上的草显得更翠绿了，花朵也显得格外鲜艳，它们在风中翩翩起舞，散发出淡淡的清香，仿佛正在为即将到来的风雨做着最后的点缀。海面上的波浪开始翻滚，汹涌澎湃，与乌云交织在一起，构成了一幅震撼人心的画面。海鸥在空中翱翔，它们似乎在为即将到来的暴风雨做着最后的准备。此时此刻，我深感大自然的神奇力量和无穷魅力。这些美丽的大自然景观让人心旷神怡，整个人仿佛经过了一场洗礼，身心得到了极大的释放。在这暴风雨来临之际，我选择拥抱大自然，去感受它所带来的震撼与美丽。